希望你有机会收看到我们在上一集里面谈到“信耶稣一定要接受洗礼吗”的这个主题。我们在那一集里面谈到了人因为有罪，所以一定要借着洗礼才能够把罪来洗净，而人才能够得到拯救。但是您可能会想到另一个问题：明明洗礼的水是一种看得见的物质。 而罪却是一种看不见的属灵现象。那么物质界的水怎么有办法来洗净属灵的罪呢？这个问题其实是一个很值得再探讨的问题。在圣经的耶利米书第二章二十二节，神也曾经这样的宣告：人无论是用碱、用肥皂，想要洗涤罪孽，人罪孽的痕迹还是会在他的面前显露出来。 这是因为罪是一种与神关系的破裂，是一种灵性逐渐败坏的状态。所以，人即使是用最强烈的洗洁剂，都没有办法用物质界的方法来解决灵界的问题。既然如此，那么为什么圣经上会说洗礼能够洗去人的罪呢？让我们先一起来看一段的经文。 在希伯来书的第九章二十二节那里说：“凡界的律法，凡物差不多都是用血洁净的。若不流血，罪就不得赦免了。”我们必须了解，罪是一种生命的丧失过程，罪必须要用生命去代数，唯有借着另一条生命的牺牲流血作为代价，这条已经丧失的生命才可以被赎回。 所以这里才会说，若不流血，罪就不得赦免。所以一定要借着流血，人的罪才能够得到赦免。但是人的生命要用什么样子的生命作为等值的赎价呢？若是用另外一个人的生命，可以吗？问题是，另外一个人也是有罪的。我们千万不要忘了，世上每一个人都是有罪的，欠债的人。 怎么能够替另外一个人来还债呢？有罪的生命又如何能够替另外一条生命来赎罪呢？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借着人的流血让我们的罪来得到赦免。那么，我们可以借着杀牛、杀羊来流血赎罪吗？让我们想一想，这些的动物怎么能够跟我们的生命的价值来相比呢？ 如果让您出个价，您说多少头牛羊可以买到您的生命呢？想必你绝对是不肯卖的，因为你生命的价值比任何的动物都宝贵。同样的道理，即使有再多的动物牺牲流血，都赎不了我们的生命。所以在希伯来书第十章第四节那里说：“公牛和山羊的血，断不能够除罪。” 这么说来，到底还有什么样子的生命既高贵又无罪，能够来赎我们的生命呢？答案其实就是神本身。在约翰福音的一章一节那里说：“太初有道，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第十四节又说：“这个道就是真神，他成了肉身，住在了人间。” 其实他就是耶稣基督，他为我们人类带来了充充满满的恩典跟真理。当一位名叫斯喜约翰的人看见主耶稣，他忍不住的说：“看啊，神的羔羊，除去世人罪孽的。”其实主耶稣就是天上独一的真神，在两千多年前却成了肉身，亲自来到人间。他是全然无罪的。 但是却用自己尊贵、圣洁、无罪的生命，在十字架上流血，成了替全人类除去罪孽的代罪羔羊。当耶稣被钉在十字架上断气以后，一个兵丁看见他已经死了，就拿着枪扎他的肋旁，结果随即有血和水流出来。这个超乎自然的现象。 不仅让当时看见这世人不得不见证这个特殊的现象，也叫我们后代的人可以相信这血和水是为我们世人流的，并且这个现象也应验了距离当时五百多年前撒加利亚先知的预言：那日递给大卫家和耶路撒冷的居民开一个泉源，洗除罪恶与污秽。 主耶稣亲自成了洗净我们罪恶污秽的泉源，所以在以弗所书那里第一章的第七节也说：“我们借着爱子的血得蒙救赎，过犯得以赦免，乃是照他丰富的恩典。”现在我们应该知道了，要除掉我们的罪，只能靠着主耶稣的血来代赎。但是主耶稣的血不是在两千多年前就已经流干了吗？ 今天的洗礼跟主耶稣的血又有什么关系呢？这又是一个很值得进一步查考的问题。刚才我们提到了，从主耶稣的乐旁有血和水流出来，其实这在告诉世人，洗出我们人的罪孽，乃是要用水又用血，因为在约翰一书的第五章五到八节那里说，胜过世界的是谁呢？ 不是那信耶稣是神儿子的吗？这借着水和血而来的，就是耶稣基督。不是单用水，乃是用水又用血，并且有圣灵做见证，因为圣灵就是真理。做见证的原来有三，就是圣灵、水、雪，这三样也都归于一。耶稣基督的救恩要借着水和血。 淋到每一个相信的人的身上，不是他用水，因为倘若只是物质的水，就没有办法解决人的罪的问题，而是要用在灵里面成为耶稣宝血的水，这样的洗礼才具备有除罪的功效。而在这个过程的当中，必须要有圣灵的见证运行，这洗礼的水才能够在灵里面成为耶稣基督的宝血。 现在让我们仔细再来谈圣灵如何让普通的水在灵里面成了耶稣保血的过程。首先，我们必须要知道，在赦罪的事情上，耶稣已经正式的把赦罪的权柄，透过了圣灵这个凭证，赐给了他的教会。因为在约翰福音的二十章二十一到二十三节那里说，耶稣又对他们说。 愿你们平安。父怎么样差遣的我，我也照样差遣你们。说了这话，就向他们吹了一口气，说：“你们受圣灵，你们赦免谁的罪，谁的罪就赦免了；你们留下了谁的罪，谁的罪就留下。”所以，当教会领受了圣灵以后，因为有圣灵的同在，所施行的洗礼才会有从耶稣来的权柄。 也才会有耶稣认可的赦罪功效，并且正是因为圣灵在洗礼的当中做了见证，那物质的水才能够在灵里面发生了转变，成为了救人灵魂的耶稣宝血。所以，倘若一个教会还没有圣灵的同在，这样的洗礼就是单用水而没有耶稣宝血在里面，那么这样所执行的洗礼。 也就没有赦罪的功效了，亲爱的朋友，耶稣在十字架上流出了宝血，已经为我们人类付清了暑假。只要我们能够明白主耶稣何等的大爱，早日的来接受洗礼，让您的罪能够得到赦免。愿您继续的跟我们一同来查考圣经，遵循这宝贵的得救的真道。我们下一集再见，平安。